众朋友好，欢迎收看7月17号的公视早安新闻，我是朱凤志。昨天是立法院本会期的最后一天，在立法院长韩国瑜的主持下，朝野立委挑灯夜战，历经数度的表决大战，力拼法案大清仓。统计本会期总共通过了55个议案，不过回顾一整天下来，有多位部会首长没有请假就缺席，也让蓝白立委大表不满。历经朝野数度表决大战，立法院本会期在昨天晚间11:50结束。立法院长韩国瑜密集主持，力拼法案大清仓，总算画下句点。我们是三党不过半，113位立法委员，几乎有一半是新进的立委，难免会有碰撞磨合。我们也打架、吵架、拉扯，但是我们也有温暖、团结、合作。挑灯夜战，新住民基本法在最后压线通过三读。不过回顾一整天下来，针对解除人民组团大陆观光的限制以及刑法修正案等重要内容进行讨论时，包括交通部长、陆委会主委以及法务部长都缺席，让蓝白立委大表不满。就是这些部委首长请假的时候，我们的会议主席院长知不知道？看起来刚刚院长的表情是并不知道这个事情。各位首长都理当要来，因为对他的重要法案的预算很重要嘛。不来一定要给院长请个假，这是一定的。啊，你们要请着他，我没有意见。韩国瑜表示，本会期总共通过55个议案，包括法律案40案、条约案3案、复议案2案以及其他议案10案。四大内容包括保障人民权益、提高再生医疗、打击诈骗危害及防治诈欺犯罪危害、强化保护海洋生态以及维护军人跟劳工。行政院长朱荣泰在散会后也特别到现场跟各党团握手致意。记者朱凤志、钟建刚综合报道。立法院昨天三读通过了定业法修正，明定电价审议审议会的成员、学者、专家还有相关民间团体代表不得少于1/2。 NCC 委员限连任一次，删除延任规定。此外，针对解除禁止人民组团赴中国观光限制案，还有邀请总统赴立法院进行国情报告等案也都通过。我们决议国家通讯传播委员会组织法第4条条文修正通过。立法院法案大清仓，针对 NCC 组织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8位民众党立委未投票，蓝营以52票对上绿营51票，删除旧委员延任的过渡条款，修改 NCC 共7位委员任期4年届满得连任的规定，改为任期4年并仅能连任一次。我们同意 NCC 委员的提名权应该要由行政院院长所来加以掌握，我们希望行政院院长他推出他的人选能够有一个更慎重的审查机制。可以担任 NCC 委员的都是长期在相关领域有相当长才、有业界、有学术的基底，但是因此来限制了他们的延任，这是非常不智也相当可惜。而虐案震惊社会，立院也三读通过刑法第286条条文修正案，加重虐童刑责，对未满7岁幼童施以凌虐或以他法足以妨害其身心的健全或发育者，或是婴儿致人于死、致重伤者等，加重1/2刑责。希望通过了这样的草案之后，能够有遏阻的效果。我们不要再看到下一个凯凯。如果未来还继续发生这样的状况，没有办法只用刑期加重1/2来威吓这一些恶徒的话，我相信未来在立法院我们还会继续的来修法。4月1日涨电价也引起关注，立院也三读通过定业法第49条，明定电价费率审议会成员的学者专家及相关民间团体代表不得少于1/2，应基于公平公正公开透明的原则。我们希望未来电价的审议可以更专业，可以更多元，而不是有更大的政治决定的阴影。要求民间的专业的委员要超过1/2。
公粮收购价格部分，自2011年至今未涨，停留在每公斤26元。蓝白个别提修正动议，都主张每公斤由26元调整至31元。另外，就解除禁止人民组团赴中国观光的限制，蓝白以席次优势表决通过，院会也通过邀请总统赴立院进行国情报告一案。记者黄曼陈博玉台报道。川普与搭档范斯成功获得共和党提名。共和党大会第二天也安排了更多激励士气和催票方向，希望能够扩大目前川普在民调上些微的领先优势。来看公视国际记者张翰还有冯伟伦来自现场的采访报道。台北早安。共和党大会进入第二天，第二天的主要议题是聚焦移民问题。川普长久以来批评民主党人移民政策太过宽松，认为这是导致大批移民涌入美国的关键。川普认为应该采取强硬的移民管制措施。川普阵营更认为这是对他们能够催出选票的重要关键。另外，今天晚上有两场非常重要的演说，一场是前联合国大使海利以及现任佛州州长德桑提斯，这两人过去都是川普强而有力的竞争对手，如今站台帮他催票，可以让川普增添更多的票源。另外，台湾的观察团对于共和党大会的观察今天也有新的活动。今天这个观察团是到这个国际共和研究所与美国的全球领导联盟举办的研讨会，进一步与共和党人进行交流。以上就是我在共和党大会第二天所掌握的最新状况。来关心今天天气方面没有太大的变化，一样是晴朗稳定、高温炎热的天气形态。气象署针对17个县市发布了高温资讯。其中在新北市、台东、屏东是红色灯号，台北市嘉义县还有台南市是橙色灯号，都要留意38度极端高温出现。另外也要再次提醒大家，中午前后各地的紫外线指数一样都会来到过量级的危险级，外出要请记得做好防晒，避免热伤害。至于在雨量方面，在午后主要是山区还有近山区会有局部短暂雷阵雨。而各地平地相较起来，在桃园以北还有嘉义以南的降雨几率会稍微高一点，局部对流发展旺盛，中午过后外出要请多加留意天气上的变化。但是连日来的高温让机车骑士也热得受不了，高雄市交通局就决议7到9月在白天的特定时段部分后置周期从150秒改为120秒。机车停在斑马线上等红灯，车上却没人，往右一看才发现骑士在路边躲太阳。事发在15号桃园中立的领航南路上，警方表示会开罚车主违规行为。警方将依道交条例第43条第1项第4款，非遇突发状况于车道中暂停，处新台币6000元以上36000元以下罚款。全台高温让出门变成苦差事，不止桃园，来到高雄大路口红灯动辄5、60秒起跳，有民众为了躲太阳，还没到停止线就先停在树荫下，防晒裙跟外套也成了不少民众的必备装备。这里曝光了呢。为缓解民众曝晒之苦，交通局延续去年的夏季降周期计划，7到9月每天上午9点到下午4点，石泉、中华、九如跟博爱4条道路交汇范围，及五福、中山跟民权3条路交汇范围内，几个耗制周期150秒的大路口将调降为120秒。人等太久的话，方便啦。所以每个路口的调整也要依据它的行人灯跟它的红绿灯的时相有所不同，所以我们也会斟酌针对每个路口的状况来进行调整。高雄2013年曾在凤山设置过机车遮阳棚，后续因设备老旧等问题于2021年拆除，这两年改以缩短耗制周期因应。交通局表示，后续会观察车流疏解状况，适时检讨调整。记者陈焕宇、许正俊高雄报道。来看今天的早餐速报，首先是自由时报。食药署昨天公布最新的边境查验不合格名单，其中有一批来自美国进口的冷冻牛舌被验出弓虫感染，共有25.81公斤。这一批产品在边境就被拦截，依照规定退运或是销毁，并没有流入国内。联合报来看到，台南市日前发生南市区渔会理事长林世杰遭到枪杀命案，刚好台南市警察长廖宗山借龄退休，人事案昨天是压线发布，
由警政署警政委员林国清接任。这一波人士共投审78人，19后交接到院。中国时报来看到，台北市某私立幼儿园教保员去年涉性侵女童，监察委员昨天宣布立案调查，台北市政府是否慎尽调查以及监督之责。因为儿少法规定，媒体报道该案并没有揭露幼儿园的名称还有涉案者的姓氏，监察委员是以公共利益为由直接公布了姓氏还有原名，强调立法精神是避免暴露被害儿少身份资讯造成二度伤害，但是为了公益的目的，加害人相关的讯息该揭露就揭露。读报看完，继续来关心我国前驻泰代表庄硕汉涉嫌性骚女部署，违反意愿握手时间长达15到20分钟，甚至是要求被害女同仁到房间讨论，造成女子感到害怕，监察院审查也通过弹劾。我国前驻泰代表庄硕汉涉嫌性骚，监院日前审查通过弹劾。报告指出，庄硕汉在2022年12月3日到6日出差执行公务期间，基于长官部署、上下权力不对等关系，违反女同仁意愿，握手时间长达15到20分钟，甚至要求被害女同仁到房间讨论修改致辞稿，令该名女子感到害怕、不舒服及被冒犯。我们几位调查委员都认为，即便没有性意图，但是他的行为已经构成对方的不舒服，好，然后也让对方觉得就是觉得恶心啊。那外交官他的界限还有他的都应该要很严谨的。监院以11票成立、1票不成立通过弹劾庄硕汉，全案移送惩戒法院审理。弹劾案文指出，庄硕汉虽否认性骚扰行为，但承认因手冷而寻求女同仁握手、暖手等行为。截稿前，庄硕汉并未回应。您的电话将转接到语音信箱，拨声后开始计费。驻外馆性骚事件，除了庄硕汉，还有前驻菲代表徐佩勇也遭控性骚扰菲籍女秘书。黄姓外交官被控传讯邀约、传送泳装照等骚扰行为。外交部认定庄硕汉的行为已符合性别工作平等法之性骚扰定义。外交部配合协助监察院对本案的调查工作，对监察院的调查结果表示尊重。外交部近5年共计受理性骚扰申诉案10案，职场霸凌申诉案5案。为防止性骚扰及职场霸凌事件等发生，外交部次长和各单位主管及各驻外机构馆长均签署性骚扰零容忍承诺书，外交部内及外派人员签署禁绝性骚扰承诺书，同时要求2024年上半年外派人员及新任馆长完成性平课程及职能测验，追踪训练成效。记者黄曼陈博玉台报道。财政部公布查出首波性侵案违规有1502件，其中出租高达了1332件，人头户则是有170件。在台中有一名30多岁的男子，他利用性侵案政策购买中古屋，但是因为租客申请补助被抓到违规。新签政策带动房市转热，房价也居高不下，就怕出现投机客或人头户。财政部16号公布首波新签违规案件，查核时间从去年8月1号到今年3月底，不符合自住使用个案共有1502件，包含出租1332件和人头户170件。接下来还有第二次查核，有转租的话，马上就会面临停止适用利息优惠这样的风险。我们这边还是会要求银行持续去做好贷后管理。就房仲在脸书发文指出，有客户被银行通知因为租客申请租屋补助被抓到违规，遭银行收回优惠贷款条件。台中有名30多岁男子在高铁附近花了约1300万买下中古屋大楼，贷款1000万，被抓到以新签贷款却违规出租，房贷年限从40年降为30年，利率也从优惠的1.775%转贷后变成2.75%，宽限期每月房贷由15000元变成23000元，被降成数，但它是有余力可以做一个负担的状态下。当时的用意虽然说可能要出租，但它之后还是想要自住的状态。以我们现在状况，就是协助它做一个转贷。只是新签政策和科技业复苏都推升房市转热，有经济学者认为，央行日前祭出第6波信用管制不会退场，甚至有可能加码。
把一些陈述给下降，它可能是手段之一，货币管制的方式哈，让银行放贷出去的成本增加哈，减少他们的一些放款意愿，让市场降温。据财政部统计，六月单月核贷户数是7244户，核贷金额是567.7亿元，较五月少了10%以上。至于新签申贷户占比仍在统计中。房市专家表示，房市与股市联动，台股大涨，热钱也会流入房市，房市过热短期恐难降温。记者袁慈国、君玲台报道。国内新冠疫情上星期重症死亡新增了104例，创下10个月以来单周新高。另外，上周也新增4例百日咳病例，年纪最小只有1个月大。今年以来累计已经有12例百日咳病例，创下了5年同期新高。百日咳疫情再起，国际百日咳疫情大爆发。疾管署公布，我国上周也新增4例百日咳病例，其中年纪最小个案为北部1个月大男婴，7月初出现嗜睡等症状，就医诊断为感冒，后来症状恶化，还咳嗽到呕吐，再度就医诊断为急性细支气管炎，目前还在加护病房治疗中。而今年以来，累计已经有12例百日咳病例，创5年同期新高，其中包括3起家庭群聚。因为持续咳嗽而造成就是脑部的缺氧的脑病变，或者是可能有抽搐或者致死的状况，特别是在6个月以下的小朋友，这个并发重症的风险也是特别的高。至于新冠和流感双疫情都已经过最高峰，上周流感就诊人次降10%，新冠就诊人次则是降了14%，但新冠重症死亡新增104例，创10个月以来单周新高。疾管署预估最快8月中旬才会脱离流行期。不过值得注意的是，新冠变异株 LB.1 近4周占比已经窜升到国内检出第二名，仅次于 JN.1， 不排除成为今年秋冬的国内主流变异株。不排除说 LB.1 的上升有可能会让这个新冠的疫情在9月以后的秋季再卷土重来了哈。那不过我们会持续观察整个趋势。疾管署强调，虽然 LB.1 传播力上升，曾经接种 XBB 疫苗仍可能感染，但可以降低重症机会。而且这波疫情感染人数多，具有交叉保护效果，要等到9月开学后再观察校园疫情是否止跌回升而定。而今年10月也会有新型JN.1新冠疫苗开打，对于高风险族群可以提升保护力。记者赖淑敏、蒋龙祥台报道。健保点值1.1元是否入法？朝野党团达成了共识，在不修法的前提下通过主决议，在明年6月30号前要达成平均点值1.0095元的目标。另外也通过了附带决议，包括要求卫福部进行健保改革的具体措施。为改善健保点值长期偏低情况，国民党立委提案修订全民健保法，希望将保障点值入法，每点0.95元或1元。历经立法院朝野协商多次破局后，终于在16号朝野党团达成共识，将以主决议方式，在不修改健保法前提下，于明年6月30号前要达成健保平均点值1.0095元，以维护医师人员权益。全民健康保险法第62条。维持现行条文，不予修正，并通过决议。根据卫福部估算，如果保障点值1.1元，明年健保势必增加1155亿元预算。不仅民众保费恐怕调涨，也可能出现医疗资源分配失衡。业界回应表示，虽然没有完成1.1元入法，但至少已经向前迈进一大步。未来如果政府的目标是平均点值在0.95的时候，那我们也希望政府能够重视部分的小型的地区院，它的平均点值是不是低于0.95。不过立法院也通过4项附带决议，包括国民党所提要求行政院召开跨部会医疗改革会议，提出具体改革方案及相对应期程；民众党所提要求卫福部应修订相关法规，规范保障健保点值优先用于提升医师人员薪酬待遇，并1年内制定药价调整机制，逐步达成合理药价；针对指示药退出健保给付、拟定时程表等，3个月内要提交报告给卫环委员会。记者赖淑敏、蒋龙祥台报道。立法院三读通过证券交易法第14条修正案，明定上市上柜公司应该在章程定明以年度盈余提拨一定比率为基层员工调整薪资或是分派酬劳。决议
证券交易法第十四条条文修正通过。证券交易法第十四条修正案十六号在立院院会三读通过，条文中明定上市上柜公司要在章程中定名以年度盈余提拨一定比率，为基层员工调薪或分配酬劳。这种上市柜公司如果因为这个加薪的一个这个效果，持续可以留住人才，甚至抢财化，也会带动同业要跟进来加薪，有才有办法来留住自己人才，跟其他有加薪的同业来抢财。会进行修法主要是因为上市上柜公司是产业界主要龙头，如果公司获利应该积极提升员工所得，留住人才。立法院朝野党团协商有共识，主张提拨比率由劳动部和财政部提出，而调整薪资或分派酬劳金额可从当年度盈利事业所得额减除，不过如果公司还有累积亏损也要给予弥补。引起关注的是塑化业龙头台塑集团每年七月都会进行年度调薪，预定十七号上午将开会沟通调薪案。据了解，目前倾向调薪3%，而且月增600元伙食津贴，但最后结果还需等待才是拍板。台塑企业工会表示，希望能达成劳资双赢。你定得太低，可能有这个定锚效应；你定得太高，又不可行。再来，我只定个提拨比例，我更不管他怎么去分配，哦，这盈余怎么分配？我分配给高阶主管的，分配给中高阶的，跟分配给底层的，我到底怎么分配，我们也管不到嘛。那这样的话不见能够达到我们想要达到的效果。为了薪资透明，三读条文中也明定，上市上柜公司依规定编制年度财务报告时，应另依主管机关规定揭露公司薪资报酬政策，还有全体员工平均薪资调整等资讯，期盼能改善劳工低薪问题。记者袁子郭俊麟台报道。要到日本玩的游客要多加留意了，北海道计划从秋天开始对本地居民寄出折扣，借此区别观光客。台湾旅游业者就分析，这也是因应近期有大量东南亚自由行旅客前往当地，不少餐饮业者都希望能够借此增加翻桌率。今年3月，日本单月国际入境旅客突破300万人，刷新过去纪录。日媒读卖新闻报道，现在北海道也因入境旅客多，当地住宿等旅游费用大涨。北海道观光机构主席小金泽健司建议观光业采双价系统，例如提高3%定价，对本地客则寄出10%折扣。对于很多观光客来说，他们本来来这边就是现在汇率那么便宜，本来就买得很开心嘛。可是他们我们当地可能会在这方面还是希望保护，说不要因为这样大家就觉得这个地方那么多人，大家就不想去了。旅居北海道的台湾部落客观察，近期确实有大批境外游客来访，前往当地景点都会有塞车状况，餐厅旅宿也都很难定位。寄出差别价格后，估计因为日元汇率还是低，不至于影响外国游客来访意愿。而专营日本线的台湾旅游业者推估，会寄出差别价格的店家可能以居酒屋等餐饮业居多，主要是因应大量东南亚自由行旅客涌入北海道，业者希望以价格来促进翻桌率。东南亚的客人很多，居酒屋一般是需要点酒，那他也不太点酒，他可能一坐坐很久，会影响到他们的这个接客人的这个量。业者分析，因应爆量观光客入境日本后，日本东京已有餐厅制定差别价格，关西的兵库县也在评估景点是否采双价模式。不过，对于国人前往日本，若是团体旅游，因业者有长期配合的用餐和住宿点，团费不至于因此波动。记者徐爱玲今天综合报道。来看到泰国发生了五星级酒店离奇死亡的事件，三男三女共六人死亡，没有打斗痕迹或是抢劫，但是房间里的饮料发现了可疑物质，死者可能是遭到下毒。而原本是七个人订房，但是实际上只有五个人入住，还有一个人下落不明，都还有待追查厘清。这些死者被发现时口吐白沫，这是一名警官私下透露。当局从案发现场初步调查，认为可能遭到毒杀。มีความเป็นไปได้ว่าจะกระทำกันด้วยเกิดจากข้างในจะมีบุคคลไปซ่อนตัวอยู่หรือเข้าด้วยวิธีการใดเนี่ยทำจากข้างในดื่มจนหมดทุกแก้วแต่ว่ามีเสพเหมือนเศษอะไรอย่างเงี้ยตกค้างอยู่ก้นถ้วย泰国首都曼谷爱旅湾君悦饭店发生离奇死亡案，几名房客未依15号退房时间退房，房务人员开门发现尸体报警，警方表示死亡时间超过24小时，调查发现死者当中仅一人身上发现唯一伤口，可能是摔倒，
有两名死者似乎打算往房门移动，却来不及。跟客房服务点的饮料内有发现可疑物质跟死者的 DNA， 浴室里有茶、能量饮料跟蜂蜜，均已开放式容器盛装。此外，有七人订房，但仅五人入住，还有一人下落不明。而死者当中有一人与饭店柜台登记的身份不符。不过，这没米，ถามว่าอะไรคือมูลเหตุจูงใจในครั้งนี้这些死者均为越南籍，但其中有两人是美国公民身份。总理塞塔到现场了解情况，美国国务院发言人米勒表示已接获相关通报，有美国公民在海外死于非命，驻泰官员有责任掌握案情并判定死因，双方将保持密切联系。公视新闻黄远玲编译。全球热浪爆发，伊拉克南部的气温达到了摄氏50度，但是当地缺水又缺电，愤怒的群众包围政府大楼抗议。另外，在乌克兰最近也飙高温，但是因为很多基础设施都被俄军给炸毁，没有电可以开空调，大家只好跑到户外来透透气。在街道设下路障，还焚烧轮胎。伊拉克南部省份迪瓦尼耶，数百群众15号愤怒包围地方政府电力部门，因为当地气温已经飙到摄氏50度，政府却无法供应充足电力，居民一天能用电的时间甚至不到2小时。抗议群众要求政府拿出办法，而非让居民自生自灭。伊拉克虽然拥有丰富的石油和天然气资源，但经历数十年战争，基础设施严重不足，电力多依赖进口，多数家庭每天都只有几小时的电可用。加上过去4年南部又面临干旱，河流流量大减，民众处境更加雪上加霜。同样酷热难熬的还有乌克兰人，第六大城西部的利维夫，最近气温已超过摄氏30度，街道到处都是纳凉民众。Оббиваємо фонтани, більше п'ємо, більше гуляємо, тому що у квартирі ну набагато жарче, душно, і більше ми хочемо на вулицю, на природу, ось так。泳池更是挤满来泡水降温的居民，高温还往户外跑，原因就是室内更热。俄军入侵乌克兰以来，针对基础设施攻击，导致乌国电力短缺，让乌克兰人冬天没暖气，夏天也没空调，多数人只能出门透气，但部分人士工作得待在室内，再热也没办法离开。Зараз нам дуже тяжко працювати, тому що постійно виключають світло, випічка в нас різноманітна, дріжджове тісто, листове тісто, круасани робляться, жара невиносима на кухні. 利维夫医疗统计中心则指出，战争以来，民众承受很大压力，加上气候影响，心血管并发症的慢性病大量增加。所幸气象预报显示，接下来几天气温会下降，乌克兰人可以暂时松口气。公视新闻徐宁编译。印尼的镍矿藏量是全球第一，但这也造成了印尼当局过度砍伐森林，林地消失的速度是过去的2倍。开采镍矿的山地，远远看去已经变成橘红色的山。东南亚国家印尼的镍矿藏量是全球第一，这种金属主要用于不锈钢产业，也是电动车锂电池的重要原料之一。10年前开始，印尼政府决定停止廉价出售镍矿资源，在因应锂电池制造需求下，决定大量开采精炼镍矿之后再出售，让精炼厂的数量从2间增加到27间。但这一来也造成森林过度砍伐，林地消失的速度是过去的2倍。The effect to the nature, particularly deforestation, and we found since the smelter operates.The deforestation is higher, more than 200%. 印尼的镍矿位于浅层的矿床中，只要砍伐林木就很容易开采。当局统计，每个精炼厂周围的森林砍伐面积从平均33平方公里增加到63平方公里。而全球森林的在线监控系统“全球森林观察”显示，从1950年开始，印尼的雨林有超过74万平方公里遭到砍伐、烧毁或是退化。印尼韦达贝工业园区就因为大量森林的消失，严重影响到农民的生计。
Kalau dulu di daerah kebun saya tidak ada longsor, tapi sekarang ini alurnya sudah longsor sehingga jalan pun putus。金安伟达贝工业园区曾经发表声明，在伐木的同时也种植超过十平方公里的树，并且致力于保护水资源，启动珊瑚跟红树林的种植计划。但法国矿业公司艾赫曼、德国化工公司巴斯夫集团考虑到全球镍矿市场的变化，已经在六月下旬宣布取消在印尼伟达贝工业园区建设高达26亿美元（约台币847亿5000万元）的精炼厂计划。个人新闻陈胜编译。川普遭到枪击之后处变不惊，而他握着拳头激励群众的画面还立刻被中国工厂做成了衣服，在网络上卖得下下焦。川普13号在宾州造势遭遇枪击，耳朵受伤后脸部见血，握拳高喊 fight 的照片将他塑造成浴血奋战的硬汉形象。这个经典画面随即被印在 T-shirt， 被支持者穿上身，出现在共和党大会中。而脑筋动得快的抖音卖家早就向中国广东的工厂下单，赶制这款川普 T-shirt。 他一定是个爆款，不是不用预测，因为他怎么说，他的粉丝确实够多，然后我觉得比那些所谓的明星要够，可能顶个100倍吧。这位卖家说，他在24小时内就卖掉40件，而中国网购平台淘宝在事发不到3个小时后，便已出现川普遇袭照片的 T 恤，订单超过2000份。此外，连川普竞选网站也利用这张照片来募款，争取选民支持。这起枪击发生后，川普声势看涨，而拜登则仍坚持参选。年轻选民的动向可能成为左右选情的关键。统计显示，今年全美将新增830万手头族 ，Z 世代和千禧世代合计占了选民的49%。如果他们的投票率和2020年相同，将占选民的37%。一个 NGO 团体在纽约所举办的促进公民参与活动上，不少年轻人坦言，对于目前的大选情势感到不安。I'm not particularly fond of both of the candidates that we have, whereas I feel like one person, well, obviously one person is convicted of several felonies, and I do feel as if the political violence that happened yesterday kind of serves as a martyr for him, and he's probably going to win the election, which is something I'm very frightened about. We already know that Joe Biden is pushing an age where he cannot physically speak or act in a way that's promising. I mean, we all seen that debate on live, and America's scared. We are terrified. We don't know what is happening to our future. 也有年轻选民质疑，为何他们的未来要掌握在50岁甚至80岁以上的人身上？为了夺回自己的发言权，这些年轻人表示，他们这次总统大选不会放弃投票的权利。国视新闻曾慧敏编译。汉光演习前夕，陆军八军团昨天在台南喜树海滩进行野战训场射击训练。另外，驻守海军海风大队从花莲前进台东海岸，快速移动进入战术位置，展现机动性部署，戍守东海岸。变换姿势，更换弹匣。陆军八军团16号在台南喜树海滩进行野战训场射击训练，50个教招员每个人射击36发实弹。其实这些人13号才报到，16号就进行实弹训练。算熟悉，嘿，各项的一些长官的指导，我们都是还有记忆。快速的这个射击是我第一次来做这个训练。那当然，在这个过程当中非常的新鲜新奇。教官在旁边协助，海边环境风沙大，武器容易发生状况，让野战训练更贴近真实战场。人类应招演来做实战化的射击训练，实地的地形及地物，那让我们的招演来熟悉这些地貌啊，以利在届时的作战场景能够更融入。喜树海滩一带是国军认定可能会被敌军抢滩登陆的红色沙滩之一，加上教招有14天，军事专家陈国明分析，渴望跟主战部队在22号登场的汉光40号演习期间进行长后联合防卫验证。
雄风飞弹机动发射车辆现身台东，驻守在花莲的海军海风大队接获响定任务，转换据点部署。两艘光华六号飞弹快艇也进入富冈渔港，原来是要配合汉光演练滨海战术和部署能力。而万安47号演习是22号到25号在全台举行，除了原先的交通管制、室内外演习，这一次更配合汉光同步实施发布飞弹、火箭攻击台湾特定地区的警告简讯，让一般的民众对共军啊假设他们飞弹来袭有一定程度的了解，这个是不错的，因为其实各国都在做，不管是韩国或说以色列他们都在做。去年天马操演在屏东加鹿堂海滩进行脱式飞弹射击，在今年汉光前夕，根据军备局209场射击公告，16到18号在屏东加鹿堂周边海空域实施测试用火炮射击任务，管制附近海空域。至于在测试何种装备，国军并未回应。记者欧荣、张明如综合报道。数位科技发达，衍生多种样态的性别暴力，卫福部首次发布相关的调查，而在样态当中，以骚扰的终身盛行率最高。艺人黄子佼涉嫌上网购买未成年女子性影像，依违反儿童及少年性剥削防治条例起诉，15日出庭，再度引起大众关注。类似数位网络性别暴力在现今社会与日俱增。根据调查，我国18到74岁民众遭受数位网络性别暴力的一年盛行率为47.4%，终身盛行率为59.4%。在整个网络上面主动来巡查、来通报啊，我们的这个警政署来做相关的这个查查，务期要来保护我们所有的这一个儿童、青少年，而且最主要就是网络方面哈，就是性暴力哈，还有性剥削。这是卫福部发布全国首次的我国数位网络性别暴力状况调查，在各类样态中，以骚扰终身盛行率48.5%最高，其次依序为羞辱与攻击26%。跟踪或肉搜21.8%，控制或限制表意11.7%，影像性暴力10.4%，而以被害人年龄来看，则以30到39岁终身盛行率71%最高。那各位所最关注的影像性暴力，不管是未经同意拍摄，或是威胁散布，或是已经散布，这个东西都是影像性暴力。那整体的终身盛行率是10.4%，也就是1%。性影像处理中心从去年8月15日成立到今年5月底期间，所受理的案件数高达了1150件。卫福部呼吁，被害人除了可以透过中心申诉移除性影像，透过被害人保护命令禁止加害人重制、散布性影像，也纳入全国8家性创伤复原中心，提供咨商、治疗与辅导。记者朱凤芝、吴其昌台北报道。经济部水利署在东埔瑞溪木屐寮志宏生态园区利用2.25公顷面积造林，成为国内首例完成造林与植林碳汇专案注册，预计30年可以取得605公吨碳权。从空中俯瞰，一片翠绿。这处水利署第四河川局在南投竹山管辖的东埔瑞溪木屐寮志宏生态园区，110年开始种下小树苗，后来以东埔瑞溪绿美化场地植树案场向环境部提出注册，日前完成首例申请，面积达2.25公顷，预计30年可取得约605公吨二氧化碳当量的碳权。水利署有很多的这个土地。河川区的土地，那未来也会持续来推动，所以这个是看长远的，不是看一时的。在这片土地种树并不容易，协助照料维护的协会表示，挑战真的很大，非常挑树种。当初种下6000株约100公分高的小树苗，存活率约70%，经过2年总算茁壮。挑战哦，很挑战哦，用刷胶啊背哦，嗯，环境部表示，本案取得的碳权并不多，最后30年就算卖出也不够贴补查验成本，但仍具有意义。它是政府来带头做，是第一个是树林。过去那个地方呢是没有种植这个树林的森林的，所以它改来种树，所以这个就是一个很好的表现。环境部表示，造林之后不能让树木死亡或是发生火灾，否则就无法确保碳权。
权。水利署指出，未来仍透过在地协会维护与定期巡视植林的情形，确保树木存活率。至于是否扩大造林，则要多评估，尤其在河川地种树，要看是否影响水流。记者林俊梅、彭耀祖台北报道。为了要减少温室气体的排放，云林县政府和中兴大学合作试验，在稻作的生长过程中加入益生菌，初步发现二氧化碳排放减量不多，但是可以明显减少甲烷和氧化亚氮的排放。水稻是温室气体排放量最高的主要粮食作物，为了缓解温室气体排放量，云县府今年首次和国立中兴大学合作，在大皮乡试验稻作生产过程中加入益生菌，在密闭盖罩监测二氧化碳排放量，试看卖对咱环境足有帮助，咱的爱心做好行，因为一定要减碳嘛，因为咱即卖的碳排放那么多，气候嘛拢无做好，所以咱呐为本身开始做，会对大家较好。参与计划的青农谢志平表示，使用益生菌后发现，的确能减少氮肥使用，对植物根系更健康。虽然这次只是首次参与计划试验，但他会持续试看看。而执行计划的中兴大学生命科学系表示，初步成果报告显示，二氧化碳排放减量不多，但甲烷降低约92%，氧化亚氮降低约80%。所以它其实不但能够减少甲烷的排放，又能够减少 N2O 的排放。那 N2O 的排放通常都是在施肥之后，就是说我们这个水稻田你会施肥嘛，施肥之后那个 N2O 就会冒出来，那甲烷是大概在有水的时候它会冒出来，所以我们其实就是初步的尝试来发现其实效果还不错。云县府计划处就说，面对气候变迁，如何降低全球暖化大家都有责任，未来针对二期作会持续试验，并没有企业认养益生菌扩大到其他乡镇的水稻田，一起来为环境努力。记者王雄云报道。为了推广科普教育，国科会号召百名科学家到各乡镇，以简单有趣的教具向学子们推广科学的重要性。整个推广过程制作成了纪录片《永续的征程》，昨天是举行了试映活动。大只的，然后考试一下这一只公的母的。透过有趣的解说，让大朋友和小朋友了解章鱼如何分辨公母。来自澎湖科大的科学团队还向民众解说珊瑚白化等的海洋科学知识，分享长期研究的成果。我们是从以珊瑚跟章鱼为主轴来告诉大家，告诉一般的民众，告诉小朋友海洋生态保育的重要性。章鱼可以分辨男的跟女的，男的的话右边第三只脚，然后呢就会上最下面的端端，男生的话那就是没有那个。来自台南成大的研究团队则是带来菱角壳碳化再利用的产品，将研究成果推广给民众认识，持续进行科普的永续及经济发展，让年轻的下一代学子知道说科学的如何永续的发展，以及如何把科学带进去坊间。这可以就是对环境很友善，然后又可以处理很多废弃物。这些摊位是国科会为了推广科普教育，号召百名科学家到各乡镇，透过简单的教具向学子们推广科普的有趣性及重要性。推广的过程也由魏玉珍导演花2年时间拍摄制作成纪录片《永续的征程》。永续的任务才刚开始，因此未来相关的人才的培育更是国科会任务中的重中之重，和各部会共同加强人才培育，从小培养学生的科学素养。国科会16号举行纪录片试映，透过科学家们深入浅出，分享专长领域中永续发展的研究历程，也彰显在地的科学研究对国际社会永续发展的意义。记者陈嘉欣、张子佳台报道。轻艇激流标杆，台湾女子选手张竹涵将二度进军奥运，她的表弟吴少璇则是第一次取得了参赛席次。虽然在台湾没有专业的练习赛道，但是两个人在劣势中奋力前进。拉筋伸展着装完毕，吴少璇准备和表姐张竹涵在中兴大学后方的汉溪上进行基本训练。台湾没有正规的激流训练场地，两人在台时以进水训练来提升体能和调整状态。如何提升竞争力，大半时间都在国外移训。
去到欧洲之后，我们可以去到各个场地去滑到不一样的场地，去适应各种不一样的水流。空档时间其实我有时候也会留在场地去看其他那些很厉害的选手啊，去训练。就是我们明明就是过差不多的东西，或是一样的路线，那怎么会他能做的时间比我更快？我本身的身体的条件会比其他女生来得好一点，就是身体的强壮度，不管是协调或力量这方面，对，那当然是技术上可能就差了人家很多，因为毕竟人家长期都有既有场地可以滑。在设计过的河道控制蜻蜓与激流对抗，通过顺流而下和逆流而上的标杆，失误会被加秒数。这项运动比速度、比技术、比控制、比应变。我应该算努力型的吧，因为我自己以前就是也不是只有滑激流，也有滑竞速。那我比较喜欢竞速这一块，因为我之前有提到，就是我自己本身就害怕急流，他具备的条件要很多。其实这两个选手都算蛮聪明的，那其实都有他们各自的天赋。其实教练在一点的部分就马上很容易就点通了。曾经很害怕激流，但张竹涵努力练习。2014仁川亚运银牌，2018雅加达亚运铜牌，2020冬奥成为台湾史上第一位参战奥运的蜻蜓代表。去年杭亚为台湾夺下首金。他说：“随着年纪增长，学着和自己对话。第二次奥运不要想太多，把自己做好，享受比赛，然后不要想太多，把自己发挥出来就好，不用去跟别人竞争。”小学四年级跟随张竹涵脚步练蜻蜓的吴少璇，多年来征战各国，累积不少经验。去年杭亚铜牌，再取得奥运门票，一步步朝设定的目标前进。以前就觉得好玩，但你说会想到说有一天走到奥运吗？其实我真的没想过，去感受一下奥运这种运动员最高殿堂是什么样的感觉。对，因为这也算是我人生中的一个目标。备战奥运五月中旬到奥运前，两人在欧洲训练。奥运前最后一场世界杯，发现不足与再努力的地方。一路走来，两人全力以赴，想让更多小选手知道，只要努力，去奥运的路没那么远。记者林小慧、沈志明，台中采访报道。战争爆发两年多，即将登场的巴黎奥运，乌克兰运动员也不缺席，将会派出126名的运动员参加，希望让国际社会持续关注乌克兰的处境。来自乌克兰第二大城哈尔科夫，今年30岁的跳高选手凯特丽娜，独自走在她曾经进行训练的体育馆，在俄军猛烈空袭下，这个陪伴她成长的地方已成废墟，过往点滴回忆也浮上心头。Звідси дуже такі приємні спогади мого дитинства, можна так сказати, і моє таке юніорське життя тут пробуло, провела весь час. 今年34岁的乌克兰田径选手安娜瑞雷科娃，擅长400公尺跨栏，上届东京奥运排名第五。今年她将在巴黎赛场上与使用独立国家身份参赛的俄国与白俄罗斯的选手狭路相逢，他的每一个跨栏不光是为金牌而战，也是为了争取全世界对乌克兰的认同而战。Виграти якусь медаль просто для себе, щоб бути там чемпіоном, щоб реалізувати свої амбіції, це зараз недоречно. Зараз у нас інша мотивація. Ми виїжджаємо на змагання, наші перемоги чисто для того, щоб привернути увагу для України, до України, щоб більше звертати увагу журналістів, щоб ми підіймали знову питання війни. 今年才8岁的奥雷克山德拉，4岁时就被看出潜力无限，有望成为乌克兰体操的明日之星，在奥运赛场上夺牌，但俄军的空袭让他失去了左腿，如今他只能将帕运金牌设定为自己的目标。根据乌克兰体育部的数字，约有3000名乌国运动员在乌俄战争期间自愿或被征召入伍，其中479人在服役期间或在日常生活中丧命。乌俄战争两年半来，乌克兰运动员面临无数挑战，即使如此，今年的巴黎奥运，乌克兰仍将派出126名运动员参赛，参加项目涵盖田径、体操、足球、柔道、脚力等22个项目。尽管人数比上一届东京奥运的155人来得少，但是在战争的阴霾笼罩下，有了乌克兰运动员的参与，更能凸显战争的残酷与和平的重要。
奥运精神也更有意义。公视新闻郑晴编译。我们一起来关心今天各地的天气预报资料。来看今天的空气品质指标，感谢您收看这一节的公视早安新闻，我是朱凤志，我们明天再会。